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嗯嗯呃我看到一个公用停车场，公用停车场一个看起来好像一个普通的车，他这个清了一下场子啊，好像很快的啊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喉咙的气啊直接喷出去啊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那个气直接喷出去啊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现在的开始就气直接喷出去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找到了啊，找到了就你现在开始直接气冲出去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原来是这个，原来是这个啊，是这么一回事啊，好，就这样了啊，